同学早啊，先不用抓头了，因为那个，嘿，你看我们的那个左右，嘿，双十节快到了，有没有看到？我们早早早早早。早早台呼，对，不用台呼。那个王玉平，你的那个台湾双语的台，我们写繁体字嘛，好不好？好，对啊，好可爱啊，那个小。以后再问你，你的女儿千金叫什么名字啦？我在找朱轩，朱轩零那个一岁的在哪里啊？我一岁两岁的，你们今天你们以后可以那个啊报名。我下一个需要的是三岁的，声音有点小，是这个声音吗？还是我吗？声音，我继续讲好不好？我继续讲，因为有时候是某一个人认为声音有点小了。好，好，然后我们就先讲，因为我们地下室在施工啊，好像那个有一点杂音，我们就先这样了。我一切就是以很平常心，很家常的，该碰到什么事情就什么事情上。那个，我们就随顺因缘好不好？我看不到。朱轩吗、哦？我现在看到了王玉平的小朋友，我在征召三岁孩子，三岁的小男生、小女生，你如果刚好有，我就把他抱起来，我们就开始排了，然后一岁、两岁、三岁、四岁这样，然后那个我们的台呼已经变成动画了，所以就开始哦，好，以后都从这边开始嘛。我怎么每次都看不太出来他的名字叫什么？安迪九十。哦，我被自己挡住了，你看，哎呀。啊，看到了，好，可以，可以，可以，大家准备喽，哈啊，这个是一个动画哦，里面放的是我们的校歌啦，哈，我们这个台湾双语的双语歌就对了，啊，这个双语歌的音乐旋律很简单，大家听267遍以后就一定会唱了。最后那个安迪哥爬上我们的脚踏实地九阶实梯以后，会转过头来做这样的动作，你们就跟着他在最后那个两拍的时候，噔噔噔的时候这样做那个动作。你不会看到我，因为我在分享荧幕哦。哈，开始。开始走了，走了，走了。哎，对对对，非常是吧？对，非常好，就这样。哎，我容易吗？我教个英文，好像在做综艺节目一样。我应该开始来卖什么茶壶啊，什么网购就对了。正经八百的开始讲了哈，今天是台湾双语脚踏实地嘛，九阶实梯，然后。它是一个一系列的启蒙课程嘛，叫做九阶实梯，是因为我把学英文分成三大领域嘛，一个是听说能力嘛，一个是读写能力，一个是文化素养嘛，我分成三大部分，这三大部分啊，我再把它细分成有次第的九个位阶嘛。而这九个位阶底下，我再继续把它细分成十个步骤，所以九个位阶乘以十个梯次，就等于有90个阶梯嘛。这90个阶梯，在听说能力有90个，读写能力有90个，文化素养有90个，所以总共有270个阶梯要爬。这270个阶梯是从零起点开始，玉平同学的女儿才两岁，她也可以开始，事实上她开始了，我们台湾的双语宝宝从两岁开始爬这270个阶梯了。
我们的竹轩同学的好可爱，我们竹轩同学的千金才一岁，刚刚过一岁周岁生日嘛，他也开始爬这270个阶梯的第一阶、第二阶、第三阶了，今天是第四阶。当我说他们开始带着一岁两岁的孩子爬的时候，我的意思就是他们是抱着抱着，现在不能牵着，因为还不会走啊，抱着。虽然我有看到那个竹轩的千金那个碰杆嘛，碰杆昨天好像会扶着沙发这样走了，好像是这样，他还不会走，家长就抱着孩子，抱着孩子搀扶着再下去搭的阶梯，这样是不是有三方？从孩子的立场，他是被他的父母亲或师老师啊，他是被他的师长抱着或牵着嘛？从孩子的立场来看，是牵着我的人跟抱着我的人是我认识的人哦，是我熟悉亲近没有陌生感不害怕的师长。可是我们在踩的那个阶梯是素昧平生的萧光头萧博士嘛，就是我，那个阶梯是我搭的嘛，正确说那个阶梯是我构想出来，我跟我的团队搭的啦。那我们搭出这个阶梯之后，我们的目的，至少我啦，我不能替我的团队说话了，我的目的是为了孩子啦，我的目的我们也可以讲得很打开天窗说亮话，我的目的没有要去改变现在线上的这300多位同学，我没有改变大人的意思，我试图改变大人，我试图改变大人的27年了，我认为我连自己都没改变，你看这个逻辑是很清楚，我试图改变大人改变了27年啊，我没有改，我还在试图改变大人，表示我连自己都没有改变，那我怎么可能奢望可以去改变别人，所以我就不改变了。我在推广这个我毕生的梦想的第28年的时候，我就决定，那我改变吗？我不去改变大人，我去改变孩子。可是我改变不了孩子，因为碰不到他，我只能透过网络看到，我碰不到他，而且他也不相信我，我也不跟他住在一起，所以那我就这样嘛，我把阶梯搭出来之后，我教他们的师长，那师长信得过我的话，就带着他们一步一步这样走。这270个阶梯由大人来走，要走一辈子啊，大人来走走一辈子，小孩来走可能差不多都一辈子啦，都是一辈子的事了。那我就开始今天是第四堂课哦，今天是第四堂课，我就开始把前三堂课的东西通通再复习一次。因为现在你看，我现在也只有线上也只有3600个人吗？今天我每一天9阶10梯，每天9点10分的时候，我都会问我们的李大千医师说，那我们的群组到几个人啦？啊，现在是几个人啊？1942。今天9点10分为止，我们的读书会的群组有1942位成员吗？好，哎，应该我们应该先鼓掌啊，耶、yeah ！好，1942到5000的时候，它会满吗？那第二个群组在满的时候，是不是就10000人？我希望在明年此时啊，这门课结束前，我们可以有100万个人在学这件事，这是我的目标啊！若有100万人的话，台湾英语的教改其实就成功了，因为我们就成功的把这个方法普及到每个角落嘛。我的方法很简单呢。好，再回头讲哦，我的目的就是第四堂课会把前三堂课讲在一起。这样子会方便各位去分享给你的朋友，因为大家都太忙了啦，他一听到已经上4堂课了，要听4个小时就不听了，你知道吗？那所以我尽量让每一堂课都单独这一个小时你就听懂了，这样所以我会越讲越快。开始咯，
第一堂课的重点叫做请你们放下过去对英语学习的概念，放下来，放空自己，然后往最高处去看。什么叫做最高处？最高处就是蔡英文总统说出来的那句话，叫做台湾双语，这四个字是最高的目标。只是当蔡英文总统谈台湾双语这四个字的时候，他是歪打正着，他其实不知道台湾双语真正的意义是什么，他不知道要靠我们这些老百姓啊，民间高手嘛，要靠我们这些老百姓通通团结起来，让他一定是他卸任之后的事了啦，会让他卸任之后才惊觉说，原来他当初喊出来的台湾双语这四个字其实歪打正着了，碰触到了真正很深刻的意义。现在的蔡政府在想的 and 柯文哲市长在想的 and 郑文灿市长在想的 and 各位啊，各位，你们每一个人在想的台湾双语这四个字，你们在想的通通都是台湾把英文学好一点，大家都在想这件事，它跟台湾双语一点关系都没有，不是这件事。台湾双语的那个双啊，那个双其实是一个专有名词啊，那个双不是二的意思啊，那个双啊不是二，它甚至于不是双向，不是双向的意思。我过去二十多年来一直境界进步嘛，我从一开始我从高三就开始做这件事了嘛，我一开始当然认为所谓的双语是两个语言了，我很快就理解到说它指的是任何语言的双向就好了，所以我就发明了一个系统嘛，我发明的那个系统可以让德国人学法语啊，法国人学日语啊，台湾人学英文都可以，它是双向的。可是直到今年我才又意识到一件事情，就是双语的那个双啊，那个双语就很像法语，就像日语，像台语一样，那个是一个特殊的语言呢、啊。那个是一个特殊的，好啊，我现在只能讲到这里，因为它太复杂了。到270堂课结束的时候，你们一定都知道我在说的意思。它是一个 specific language， 好，那个台湾双语的双是那个意思，对不对？然后我就回过头来跟你们讲说，好，第一堂课说要放下过去的既有的概念，往最高处看的那个最高处叫做我们似乎有一个大家还不确定定义的 specific 的语言叫做双语，而这个双语地球人都不知道，但是它会在台湾诞生，然后世界上的人会看到台湾有这个语言，然后这个语言很可能是透过现在王玉平跟竹轩的一两岁的小孩，在三十年四十年后，他们会让全世界证明说我们懂了，真的你们台湾发明了一个语言叫做双语，这样好不好？这是往最高处看哦，啊，往最高处看没有用嘛，因为你又没有梯子爬上去听我在那边胡乱干什么。那我就说好，我先跟你讲云端是什么东西嘛，天花板上面的天空长什么样我先跟你讲了。然后我们就回过现实嘛，脚踏实地的从一开始谈。所以我们第一堂课就谈最重要的叫做万丈高楼吐舌头。万丈高楼吐舌头的第四个字跟第七个字，第四个字叫失眼嘛，眼睛的眼嘛，第四个字跟第七个字是押韵，所以比较好背嘛。万丈高楼吐舌头，这样知道吗？好像相见时难别亦难，这样子嘛。好，万丈高楼吐舌头，对不对？那是我们要到云端的第一课，脚踏实地的第一课。那一课我的教法叫做把舌头吐出来以后，用没语有的声音，可是华语没有的声音，也就是吐舌头这个动作是没语有嘛， the 啊 three 啊都有，没语有但是华语没有的这个子音
去配上我们国语自己有的母音，因为这样子孩子就等于学一半是未知，一半是已知嘛。他的上半部的子音是未知嘛，死未知，可是安是已知，所以他们就要念成三十三。他听到三十三的时候，他不会怕，是因为那个安而安那个底下那个韵母是他的母语，他熟悉嘛。可是他也不会因为熟悉就没有学到东西啊，因为他的上半部是未知的嘛。所以我是不是很巧妙的把未知跟已知柔合在同一个声音里面，用已知去带未知嘛，用已知去承载着未知啊。你如果把三十三写出来的话，它的底下是安嘛，它在载着上面的思嘛，驼重有没有，它在负载着上面的那个东西啊。所以三十三就是我们的第一课，三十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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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要念十万遍，26.5个小时。你不需要一次把它练完，反正慢慢累积，慢慢累积，训练口腔肌肉，这个叫做第一课。所以各位同学，你们分享跟大家、跟你亲友分享我们的九阶十梯的时候，你大可以跟他分享第四堂课，就今天这堂课嘛，对不对？你就跟他讲说，你前面再补课就好了，你先去看第四堂课。我们的第一堂课的功课叫做三十三，三十三，三十三，三十三。后来加码叫做，你也可以这样念哦 ，zan zan zan zan。如果太无聊，就用反反反反反反去唱。如果连反反反反都唱完了，你就跟孩子拼速度，他会很喜欢。你说，预备，起。三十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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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就高兴了。然后各大概骗他一分钟，好好念三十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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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念一分钟，唱歌念三三三三三三一分钟，比赛念三十三，三十三，三十三一分钟，这样你就骗到他三分钟，对不对？是不是骗到他三分钟去练口腔肌肉？美语课就是体育课哦，你千万不要以为美语课是英文课哦，美语课就是打球。就是练赛跑，它没有别的意义啊。美语就是练口腔肌肉，看谁的口腔肌肉又准，准确嘛，又准又快，准度速度嘛，投篮是不是要准度，跑步是不是要速度，它都是体育的用词啊。嘴巴很标准又快就叫做母语嘛，你口语很厉害，你耳朵就会听到了，口语厉害耳朵就听到。 OK， 好，你骗他一分钟念三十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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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骗他第二分钟唱歌念三三三三三三，再骗他第三分钟比赛念三十三，三十三，三三，这样三分钟，对不对？你练了三分钟了，你再跟他讲说不是三十三哦，是什么？三十三，然后呢，唱歌念三三三三三三，然后呢，比赛念三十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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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是不是骗了他几分钟？你是不是骗了他六分钟？他嘴巴是不是练了六分钟？这时候就该喝水了。光三分钟大概就口干舌燥了，六分钟是一定要喝水的。你早上醒来让他练这六分钟，晚上睡觉前六分钟，是不是十二分钟？你知不知道这十二分钟相当于多少钱的全美语幼稚园啊？想清楚我的逻辑哦，他练口腔肌肉是要付费的。他在一个全美语幼稚园有没有可能这么高频率的去念三十三三十三三？他顶多老师说 ，Please turn your textbooks to page three。好，他听到 Please turn your textbooks to page three 是八个音节，这八个音节他只有听到几次吐舌头？是不是一次？那是不是八分之一的时间在练吐舌头？那八分之一的时间交换成他的每天十二分钟的三十三、三十三、三十三，你看看这样是不是相当于美语环境被营造出来了？想清楚啊，那个美语环境叫做他耳朵到底听到多少比例的美语声音，那个叫美语环境。耳朵听到多少比例的美语的声音叫做美语环境嘛？
啊，你没钱有什么关系？你硬生生的弄出12分钟的美语环境给你小孩嘛？而且这才第四堂课、欸，我可以帮你弄出2个小时的美语环境，每天2个小时啊，那个外面的学费都不知道到哪里去了。好，另外除了吐舌头之外怎么办呢？我们就到第二堂课了嘛，我们就开始讲母音啦，我就开始教母音了。我母音怎么教？我教4个母音，其中有1个母音是国语，3个母音是美语，比例上25 25 25 25嘛，对不对？比例上我教了7乘5的美语声音，因为第一个是要让他安心的，而且第一个要让他饮水思源，要教他台语的欸欸，你看差不多欸，有没有你的欸白冰冰那个欸欸啊当归，我们那个欸那个欸欸哦，爬山的爬嘛，对不？爬番马那个爬嘛，欸欸欸，后面又加了一个母音嘛。 你们再听我念一次，这是第二堂课的重点哦。欸，然后欸欸，你有没有发觉我念欸的时候是台语嘛，母语嘛，欸是母语，它只有一个声音。第二个声音开始变美语的时候，它叫做欸欸，第三个叫做欸啊，第四个叫做欸哦，你有没有发觉它有一个很大的特色？母语就一个，欸一个，到了美语的时候是不是两个？是不是变两个声音？欸一，欸啊，欸哦，是变两个。我问你个问题哦，一个台湾人，一个台湾孩子啊，他每天呢、啊，他的母语都只有一个，欸欸欸欸欸。结果他要去学的那个语言有两个，叫做 a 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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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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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他是不是用一个去念两个啊？我就跟你讲，美语课就是体育课嘛。什么叫做念一个跟念两个？就是你的嘴巴去载5公斤还是2个5公斤叫10公斤嘛？说穿了就这样啊，你的嘴巴够不够力嘛？你的嘴巴力气够大，可以念 a。你的嘴巴力气只能念5公斤的话，你念 a 的时候，你还是只能念出 a， 你知道吗？因为你要念出后面那个 e， 还是嘴巴要有力量嘛。能够念 a 跟能够念 a 是不同的肌肉力，力量不一样 ，a 跟 a 不一样。你会很小看后面那个尾音嘛？因为它不像说阿诺斯瓦辛格在那边举重很重给你看，它是发生在你看不到的口腔里，所以我们很容易去低估跟忽略 A 跟 A 有多难。于是我们就开始教我们的孩子了，开始教英文了。 My name is John. My name is Tiffany. My name is Alexander Hamilton.My name， 对不对？我是不是讲 my name？ 我讲 my name 吗？你相不相信台湾50%的小孩子都念 my name？ 那一嗯，是不是3个？是不是3个？15公斤嘛？那一嗯，是不是15公斤啊？他只会念那嘛？他只会念那啊？那讲那讲有没有？干嘛呢呢？干嘛呢呢？他只会讲一个，他讲完内还要再讲个乙，他就不会了啦。更何况他讲完内还要再加个乙，还要再加个三件事情嘛。你叫一个5公斤力量的人去背15公斤的东西，他一定偷懒的。外师就说了，我们付那么多钱的外师就说了 ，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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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you're pronouncing it wrong。It's not name, it's name. 然后小朋友就说 ：“OK, name。”比较聪明的小朋友会怎样？你知道吗？外师说 ：“It's pronounced name。”比较聪明的小朋友就说：“哦 ，name。”
然后外师就说 goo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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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peat， 然后呢小朋友就说 name， 然后又是不是少一个 name， 现在变 name， 他记得嗯忘了 e 吗？你能怪他哦，一个外师要教几个？20个好不好？不要讲20个啦，高级幼稚园可以吗？高级全美语，一个外师对付10个孩子好了啦。10个孩子只能背5公斤，外师要教10个只能背5公斤的人去背15公斤，你以为外师是神仙吗？他怎么可能去短时间把这些孩子的口腔力量从5公斤变15公斤呢？他光这样一个一个矫正，一个人矫正不多了，好不好？一个人矫正半分钟可以吗？30秒示范给他听嘛 ，name， 一个人半分钟，10个人是不是5分钟？可是讲完5分钟。他也只讲了 My name is Alexander Hamilton 的第二个字啊，那第三个字要不要矫正？第三个字要不要矫正？啊，不是又5分钟又过去了，然后会有2个现象出现呢、啊。他的老板呢、啊，幼稚园的老板会进来把他炒掉鱿鱼啊，炒 fire，you're fired， 跟那个川普一样 ，you're fired。因为我的家长无法接受你教一个 name 教个10分钟啊，我的家长要看他讲 tree 跟 monkey 了。要吃香蕉了，然后就要吃香蕉了 ，banana 了。这个外师上有老母啊，他上面有老板会 fire 他，他下还有追兵，你知道吗？你知道会发生什么追兵吗？他要去教10个孩子 name， 他教到第7个孩子的时候，前6个孩子在造反了，你知道吗？因为太无聊了嘛。那你叫一个外师怎么可能去矫正我们孩子的发音？所以外师能怎么办？耳朵蒙起来嘛，良心盖住嘛。 Repeat after me. My name is John. My name is John. Goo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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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od enough. You're good enough. I can't take it anymore. You're good enough. Let's go on. Let's move on to the next thing. 这只好这样子啊，你要怪谁？你要怪外师吗？我是不忍心怪他们啊。你要怪家长吗？我也不忍心怪家长，家长就傻傻的、啊。难道你要怪孩子哦？你要怪补习班老板吗？我自己都在经营事业了，谁容易啊？那你要怪谁？又不能怪补习班老板，又不能怪外师。又不能怪家长，又不能怪孩子。There's only 4 parties. 他这件事情也只有4方、欸、这整件事情只有4方人员参与、欸、你如果4方都不能怪，那就变成 everyone is guilty. Everyone is guilty. 每一个人都有罪啊。Everyone is guilty. 然后呢 ，No one is to blame.Everyone is guilty, but no one is to blame. 每一个人都有罪，你不能怪任何人哦。每个人都有罪，每个人都不能被怪罪啊。人生最悲哀就这个。所以我死前我都会做双母语，绝对不会瞑目的，这太冤枉了啦。王玉琪、王玉萍，你有没有听到？你女儿即将要进入一个很冤枉的社会，因为 everyone is guilty, but nobody is to blame.你怪不了你，你求偿不了任何，你出去被车撞到都很不冤枉啊，就来打官司啊！你的小孩这样，那4方没有人可以帮忙的。好啦，我们从33变成33333，变成比赛的33333333，然后进步到33333333，然后33333333，然后就开始。背一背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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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配偶，妹，妹意，妹啊，妹偶，是不是开始有12个 drill， 12个体操，12个操？你看我的手，你们大家看老师做那个动作，是不是很像安迪哥在那边那个？好，当我做背背背啊，当我在重复做12次这个动作的时候，我这边的是不是二头肌还是三头肌啊？或者什么？就这个东西啊，就这个东西是不是会运动到？当我做12个的时候，它会变得越来越有力嘛？一个孩子去念背背以背啊背熬配配以配啊配熬妹妹以妹啊妹熬，他的嘴巴是不是越来越有力？是不是就变成我刚刚说的，他从5公斤的力量变10公斤的力量？啊，他可以越念越快啊！你看，我可以越做越快，对不对？越做越快啊，那就越念越快啊！背背背啊背配配啊配妹妹妹啊妹，对不对？他越来越快了吗？当他越来越快以后，是不是表示他肌肉越来越准，然后速度越来越快，准度跟速度都提升，对不对？当他的口语的准度、速度提升的时候，他的听力的准度、速度是同时提升的嘛？那我就以王玉平的2岁小孩为例哦，他才2岁，如果开始听，每天听哦，听谁？听爸爸嘛？听爸爸念什么？贝贝贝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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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贝
可是透过我们这种训练，他是不是嘴巴开始被内化成他的母语突然多了三个声音啦，突然多了三个，那三个叫做那三个哪里有？美语里面有，英文里面有。他的安亲班老师跟他讲说 My name is Alexander Hamilton 的那个 My name 那个 name 有吗？这个小孩子，王玉平的小孩现在2岁，对不对？他在练个5年，是不是去上小学了？他练了5年，内内尿尿以后，他去听到外师说 My name， 他当然知道你讲什么就会学什么嘛。你讲 My name， 我就 My name 嘛。因为我已经在家练了5年了，我在家提前部署了5年，我当然会念你的东西啊。那是不是就是台湾双语了？他是不是他的母语里面有美语的声音了嘛？好不好？这整个逻辑就这样。或许你会问啊，你不是说 my name 有三个吗？啊，现在只有 name， 还有个不是吗？还有个啊，那个好像那个是我们第二梯的时候，第二阶的时候啊，那个啊，是下一件事情吗？第三阶的时候啦，第三阶会把子音、母音、子音接在一起吗？现在是第一阶，我分开跟你讲子音跟母音，然后接起来子母、子母、子母而已吗？下一件事情才是子母子嘛？我跟你说啊，因为是第四堂课嘛，因为还是宣传的时候了，因为是这现在只有400多人，然后只有2000人不到吗？还不到100万人嘛？我们现在是广告期，好不好？我跳级给我们台湾人最喜欢跳级了，我跳级给你看啊！你不要走，留下来跟着我们这样一阶一阶一阶的爬。在10月份的时候，你就会听到我教你这个，我教你，我跳级教你。内哦，内停，要练内喽，要练内喽，向右转哦 ，nase nase nape nape nade nate neg neck nest nasp name named nape nane named nate。Nath, Nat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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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0个结束了。什么意思？你管他什么意思啊？我发明的，你管他什么意思啊？你确定你会念就好了。你会念什么？内内尿尿内内尿尿内内停，好，再停喽，内停喽，右转。Nath, Nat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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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me, 停。你刚刚是不是讲了 Name？你刚刚是不是讲了 name？ 你越练越快，因为这都15公斤嘛，子音母音子，这都越练越快哦。我念快给你听好不好 ？Nase, nase, nape, nape, nade, nate, nake, nake, nase, nase, nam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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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me， 不是 name 吗？啊，我现在是随便讲 name。啊，我们的孩子现在随便讲 name。我是15公斤嘛，他是5公斤嘛。啊，等到他7岁有15公斤以后，那以后老师说 My name is Alexander Hamilton 的时候，他听到 My name， 他不是 My name 啊，他就会了嘛。你知不知道我的方法叫做一个解套全部解套啊？一个解套就全解套了啦。刚刚说4方嘛，补习班老板也很无奈啊，家长也很无奈啊。我们的外师英文老师也很无奈嘛，我们的孩子更无奈嘛，4方 deadlock 纠缠在一起，跟麻花一样啊，无解啊。可是你只要解开一个就好了嘛，一个解开就够了，因为我们只要送孩子去外师的面前的时候，我们送给他的孩子是调过音的嘴巴肌肉很强的孩子的话，只要你送给他的是这种孩子的话，外师是不是就可以把我们的孩子当作他自己家里的，他自己美国的孩子一样嘛？因为声音都一样了，都会了，对不对？外师也不用觉得自己很没路用啊，每天在纠正小孩子最基本的发音呢。家长也觉得这个钱花的有价值吗？补习班老板也觉得这个钱赚的很安心吗？啊，是不是4方都解套？
可是这个四方解套有个前提嘛，前提就是你们这些人要跟我一起练嘛，你练好交给小孩就没事了嘛。好了，刚刚是回到第三堂课哦，我们第三堂课教了 AALL 去配上那个车的声音啊，摩擦音呢、啊。我们的师资班，我开了五个师资班了，都结业了啦。我有250位左右的师资啊，在台湾各地啊。哦，对，我顺便提一下，他们也会散落在这个群组或 Line 上面的群组。我教各位分文不取吧，我教各位是不收钱的哦。你们没有立场去假设我的师资帮各位听录音档、矫正发音、教各位怎么念这些，你们没有立场去假设他们也分文不取嘛，对不对？这个是很合理的说法吧？好，我的师资我会要求他们了，我不确定他们每个都做到，我会要求他们在他们在群组里面的头像啊。那个名称有没有我会要求他们写清楚他们是师资一班还是二班还是三班还是四班还是五班的人，我会请他们写清楚，只要他有写师资班的人就是我认可的嘛，我们很熟啊，我教了他们半年嘛，你们可以去私讯找这些师资，对不对？你有本事有本事诱惑他说服他免费教你，你就去说服他。我认为绵薄的酬劳是蛮合理的，我认为这样了，好不好？啊，我教你们是不用了，我要的是别的东西啊，好不好？再回到刚刚说的，我们师资很认真帮你们在记笔记啊，所以今天有位师资特地找了 Buffermuffer 的那个很学术上的解释啦，就是他讲那个车啊，车我说叫摩擦音嘛，在正式的语言学分类上叫做赛车赛叉音，赛叉音就拍天啊，我跟你讲赛叉太个叉，赛叉音有个叫摩擦音，还有一个叫叉音哦。然后他们认为说，我们既然讲台湾双语，对不对？最好是国语跟美语的名词哦。来看脚哎，比较那个，我的浅见呢、啊？我的浅见是啊，我们又来了，我们这些大人啊，我们的左脑啊，又来了。又来什么呢？我第一堂课就说，我们可不可以放下既定的那个逻辑啊？放下以前学的那些教学理，那些都是对的逻辑，他们都是对的，他们都是对的，不表示他们是有效的，你知道吗？正确的学说不表示它有效，它不表示它可以被用。正确的学说叫做百善孝为先，各位家长们，你们的孩子很孝顺你吗？每天都按时吃饭吗？他很孝顺吗？我是说理论归理论，实务归实务。我的浅见是啊，我的浅见啊，你先能念出来再说好不好？能念出来再说，因为我们目的是希望跟外国人可以相谈甚欢嘛，对不对？外国人知道什么叫做赛叉音吗？外国人知道什么叫 fricative 什么叫 nasal stop 大头鬼啦，他不是讲得好好的啊，你拿那些东西来逼我干什么？不是逼我啦， 我是非常感谢，是我们的小金老师嘛，我很感谢，那个是用心的人啊，你要去赞叹随喜用心的人，然后用心的人的资料你要好好的很恭敬的保存着，我都会这样做，我会保存着，搁置嘛，备而不用、啊、到时候有人来踢馆的时候，我们就说有啦有啦有啦，
拿给你看了，有了，我们知道这件事。可是你们都知道这件事，你也没有教出可以念出切切恰恰的孩子啊，你有没有教出来啊？我们就教出来，一人出一半嘛，对不对？我们教出来可以念的孩子，有那个条件的时候，他去把语言学的知识给补上去嘛。做人要有格局啊，要当巨人，知道吗？我在教你们去教你们的孩子啊。不是说你要一直否定别人说的话，你要很恭敬的去听别人说的学说，对不对？你要有那个心量，有那个 guts 去说啊。好，我知道你现在说有个东西叫做塞擦音，有个东西叫摩擦音，我知道哦，因为我从小就学这两个声音，然后我来整合。我是台湾的孩子嘛，我2岁就受萧博士这个训练嘛，我现在32岁了。30年后，我来帮萧博士整合这个矛盾嘛。同一个声音，我们叫做塞擦，它叫摩擦。那我是个台湾孩子，台湾双语孩子，我说你们都错了，这样我在坟墓里面会很高兴，你知道吗？一个台湾孩子说萧博士错了，呵呵，不应该叫摩擦音，最好叫我不知道什么了 ，A 擦音 B 擦音，我不知道他要，这不是我的工作啊。后起之秀把我推翻，那是为师最最那个的嘛？你们知道吗？你们知道吗？见与思齐，减思半德，不是吗？你跟我一样的时候，你还减我的道德，减我的那个德恨，哎，你要青出于蓝才对嘛，好不好？好啦，我们现在是不是复习完前三堂的教的东西？唯一剩下一个是不是了？黏舌音那个了，优雅的把它念出大卷，了，去配上 a a l l， 是不是嘞嘞啊嘞啊嘞？我刚念错一个，再一次，嘞嘞嘞啊嘞啊。是不是要练这个？那个黏舌音哦，那个了就相当于我们国语的累累了了的优雅版嘛。累累了了是国语，累累啊累累，那个叫做优雅版、慢慢版嘛。去揣摩啦，这个是肌肉的问题啊。我只能跟你讲，你去练罚球，谁知道你膝盖弯多低才投得进去啊？慢慢去揣摩啊。很多人在我们的群组里面非常非常非常厉害，就是我们的李大千嘛，非常厉害的找到我在不知道某一天的某一场讲座里面示范，然后就几分到几秒找到，然后就你们就去看那个东西吗？我负责起头啊。好，我今天是很刻意的跟你们讲这一堂课哦，因为今天是双母语 plus 台湾双语加，知道吗？你看，嘿，好不好？马上进阶版，我跟你说，台湾双语 plus， 给你们看台湾双语 plus 的意思，就是说今天是那叫什么升级版，升级版的第四堂课啊。我刻意今天花了多少时间？你看哦，现在是快10点了，我是不是刻意花了1个小时去讲旧的东西，是不是？你们刚刚如果认真听我1个小时讲旧的东西，你会发现它根本不旧，你懂吗？我的东西是不是听第二次的时候，你会觉得说，哎，好像似曾相识，对不对？因为我教的东西是西方的东西，像油画一样，它是一层又一层又一层又一层涂，涂到很多层以后，越涂越漂亮嘛，好像烤漆，越涂越，然后你就慢慢看出那个，远远看你就看出那个样子嘛。我很刻意的花1个小时讲前三堂，是故意凹到，我是故意凹到10点整的时候啊。我想花10分钟跟你讲新的，让你感受到什么叫做你只要前三堂懂，对不对？你第四堂根本10分钟就会了。我要让你感受这件事情。
我在建立的是 pattern， 我在建立是一个回路，你知道吗？一个音架回路啊。你上路了，什么都不用再学了，一上路就没事了。你们教小孩子走路就是他左脚右脚左脚右脚，他一旦习惯了就不用再问了，不用再问了，一旦习惯就好了，就不用再问了。左脚就跳，跳就跨栏嘛，不用问，不用，他不用再教了。你们现在就是被我教，你就被我教这个嘛。然后我们今天要加一个新的母音，新的哦，知道吗？就这个母音，我再看一次啊，哦，会吗？玉萍，你要教你小孩这样教哦，哦，因为他会觉得好玩呢、啊。他看到，你知道他们视力很差吗？你们知不知道小孩子视力很差？所以你看到我跟小孩子打招呼的时候，就跟白痴一样，就好像海上，好像海上被救生员要捞。I'm here 的，你跟小孩子这样，哎，那没有，你优雅没有用的，他老根本靠要这样，知道哦。你教小孩子哦，他看不出来了。你要哦，他就知道了，知道吗？哦，啊啦啊，就是啊，国语的叫做啊，美语的声音叫做喉咙后面发出来的声音叫做啊，不要念成哦哦哦 ，no， 是啊，知道吗？啊。没有什么了不起啊，打哈欠去念啊就对了。啊啊啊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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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也可以跟他玩这个哇哇哇哇哇，随便拿，教小孩子最好笑了啦。我跟你讲，教小孩子双母语啊，教小孩子发音是世界上最快乐的工作啊，他绝对玩不完的啦。对他来说练发音跟在体育课一样，你知道吗？哦，贝贝贝贝爆，贝贝贝贝爆，佩佩佩佩泡，妹妹妹妹冒，菲菲菲菲爆，姐姐姐姐闹，姐姐姐姐闹，妹妹妹妹闹。我跟你讲，这个你可以跟他玩一小时了。你累了，他才开始要玩。你王玉萍，你相不相信？祖轩我没看到，你跟你小孩玩，他累了，你都累了，他还在玩呢、啊。这不是学英文不是很爽吗？又不用花钱，在家里就全美语了，100%的全美语啊 ，No Chinese， 下地狱的一句标语啊 ，No Chinese， 自己是台湾人，自己是学中文的。自己把自己小孩花大钱送到一个教室里面说你不准讲你的母语，这是什么鬼东西，这是什么鬼理论啊。我的境界叫什么啊？我承认 No Chinese 比较好啊，我承认了 No Chinese， 因为 No Chinese 等于 All English 吗？不是啊，这逻辑有问题耶、欸，以前芝麻街不是一直在讲吗 ？No Chinese, No Chinese。现在的全美语说 No Chinese, No Chinese。谁跟你说 No Chinese equals all English？ 是谁说的啊？谁说没有讲不准讲中文，就等于你都在讲英文呢、啊？这是谁说的？莫名其妙。No Chinese 只是等于他会讲 very very bad English。然后去厕所的时候拼命跟同学讲中文、哦、跟猛虎出闸一样，忍了50分钟啊，10分钟下课在厕所拼命讲中文，拼命讲中文，拼命讲中文啊。我是个有10分把握说3分话的人啊。我自己8岁就经历过 No Chinese， 我在德州 Austin 全校就我一个，连我哥哥都不跟我同校，你看我命运多可怜啊！我哥哥大我2岁居然跑去另外一个小学了，美国人的学制好奇怪啊！我念的那个小学没有啊，只有我，那叫 No Chinese，
literally no Chinese, no Japanese either. 全校都是 all Americans, no Chinese. 我每天在家里不能，我每天在学校不能讲中文，对不对？我很憋啊，什么话都听不懂，我当然憋啊。回家了，然后看到爸爸妈妈多开心啊，拼命讲中文，拼命讲中文。No Chinese 只会压榨孩子，那个很可怜的啊。你们这些家长送小孩上全美语花那么多钱呢，不你自己试看看啊，你去打禅期嘛。 No Chinese 七天给你看看，来我来办个禅期营给你好不好？来我这边不准讲中文七天就好，你试看看那什么感觉。莫名啊，不要再讲你们莫名其妙。好，那就回到我的问题哦。我在说你们要想清楚，这是我今天的结论了。当全世界都很无知的说 No Chinese 的时候，当大家都无知的在说 No Chinese， 误以为 No Chinese 是正解的时候，我们台湾已经成功了，我们台湾已经成功的革命了。我们变成什么你知道吗？今天是很重要的一个 revelation， 我们成功的把 no Chinese 变成什么？变成 all Chinese。 你有没有发觉我在做的事情是什么？我把 no Chinese 变成 all Chinese。A-E-A-R-A-O 是不是 all Chinese? But it's not really Chinese. It's something else. It sounds like Chinese. It looks like Chinese. But it's not Chinese. It's pure American Standard English. 对不对？就这样 啊你看这样是不是台湾有希望的？全世界哪有人发明出这种很诡异的哲学，你知道吗？通通都全中文了，啊，其实骨子里全都英文了，好不好？骨子里全都是英文了，看起来全都是中文，听起来练起来全都是中文嘛？啊，孩子这样才有安全感嘛？他的母语是中文嘛 ？OK， all Chinese， 然后等于 all English。没错吧 ？All Chinese 等于 All English 等于台湾双语嘛？感受一下，你还有260几堂可以感受啊！这是一个很特殊的语言呢、啊，它的名字叫做双，或者因为双不好听了、啊，这是一个特殊的语言，它的名字叫做台湾双，这样懂吗？就好像。高山茶，它有一个特殊的名字叫做高山茶、乌龙茶。这个语啊，有一个特殊的名字，叫做台湾霜，就好像某个红色，这个很特殊的红色叫做再从红，有没有？皇帝黄，天空蓝，草地青。这个语言的名字叫做台湾。双 ，OK， 不要走、哦。非常好，你继续跟他们讲一下吧，赶快转过去给他吧。赶快开。我来找一个，我说啊，没事，是我没有开吗？你要加点资讯吗？不用了。你这样子有开吗？我又来了，钱钱，你听得到我讲话吗？关文文在吗？关文，你是不是打好了？
下次你要先示范啊，爸爸妈妈给他们听，因为 我今天没有加起来，我没有加起来，你赶快教他们。哦，好好，那个开始，嗯，跟他讲一下是那个。好啊，那个我们今天教的母音是，哎，我可以，我要去拿我喜欢的那个。阿平，你确定下次跟他们说啊？再等五分钟，谢谢。今天教的是这个，今天教的母音叫做哎。我们今天教的母音叫做喉后音，就是用打呵欠哦来念注音符号里面的啊。如果没有你把那个啊捏住了，你刚刚捏住它了，嗯，不，你捏住它了。哦，这是中文的啊。Come on， 我不要说话了，我走了，我走了。这是中文的啊，就是那个。啊，天啊，那个啊，但是如果你加了打呵欠，哦，就会变成这个，叮叮。所以在台湾双语注音符号表里面，你们看到一个有爱心的啊，就代表你要开始用打呵欠的方法念，变成哦，就这样子。如果我们把这个今天教的新的母音跟前面 b。p m f d t n l 加起来的话就是这样子念呐、啊，啵啵，我看到 Abby 念的好好，莫 f， 念的时候我觉得这里都在震动，做错 no， 然后很优雅的那个声音要来喽，嗯。哦，个，靠，哈，算，可以吗？我要讲一件事情。那个我在读书会里面看到有一个同学在问笔记要在哪里看啊，我要跟大家解释一下，因为其实连我们笔记组的人也都有一点点搞混了。你们知道在读书会里面有一个叫做笔记小组，那笔记小组的总召集人是关文文老师，三班的关文文老师。是这样子的，你们知道我们的笔记做法其实不是一般的笔记做法，我们的笔记小组是一天大概有4到6个人在这个地方守着，然后呢，这4到6个人在听老师的课的时候会非常认真的写，但你们也知道老师讲话很快，含金量也很浓度很高很高。所以我们通常会等到侧录组的同学把今天的影片上传之后，笔记组小组会再重新看一次影片，用近乎逐字稿的方式，把老师的东西全部写出来。只是唯一的是我们把会换成第三人称了，我们会用笔记组自己的心情去说，萧博士今天说这个喉后音要打呵欠，萧博士说什么，我们会换成一个学生的心情去写这个笔记，所以他需要时间。所以笔记组的那种很详细很丰富排版好的笔记要一周才会出来，也就是说9月10号那天周四的笔记要在这一周的周四才会出来，然后我们会放在云端的一个地方让大家下载。所以今天是礼拜二嘛，所以连第一堂课的笔记你们其实都是没有看到的。为什么笔记组要这样虐待自己啊？因为我们都是疯子。没有，我们笔记组的心情其实很简单呢。我们希望把这个东西留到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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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人没有上这个课啊，然后我们想要留到后面新认识我们的人一打开这个笔记就很舒服，然后看着这个文字可以了解老师在说什么，真的只有这个想法。那为了让不认识我们的人看得很舒服很快就可以懂，我们才加了很多很多的心思。比如说老师可能讲一句话很浓缩的话，我们笔记组会加水进去让它变得有因为所以让他整句话看起来比较容易懂而已。那关文文老师非常非常辛苦，也非常非常的厉害，他跟神一样，大概现在是10:13吧，他的笔记已经全部丢进笔记组了，那他的笔记已经几乎是逐字稿了。那我们笔记组怎么做呢？就是笔记组每周都有一个周一组长、周二组长、周三、周四，每周都有一个组长，组长就会在这个时候呢把今天的重点列出来，
丢进去周一组的，好像卖菜一样，哎，大家来买哦。然后周一组的，比如说 Abby 就会说，那我认领前十分钟。小佳就说，那我认领后十分钟。然后谢盈盈可能就这样就认领完了，之后接下来的一个礼拜，他们就各自去看影片，把自己的东西打好。还没有完哦，都打好之后会一起上传给组长，组长就会开始依照时间排完之后，把大家的版面全部都变成一样的。然后最后我们的总招官文文会重新再看一次，把它顺过一次，有没有错字，有没有什么的，我们的标点符号，我们的引号，我们的中文的白字的赤字的，全部都是非常非常讲究，希望以后 present 出去的东西它是 presentable， 就它就是一个 很好的东西了，是这个样子。所以笔记是一周，那每一天每一天你会看到我在读书会里面 po 一个叫做简单的整理，那是因为我觉得等一周的时候可能时间有点点长了，所以我的工作现在是在一个小时里面把可能五到七样简单的重点整理起来，让你们回去一看就知道说，哦，对，今天讲的这个那个，但是很详细的东西我没有时间做出来，要等笔记。那我的工作除了给你们一个整理之外，我还会帮你们去找一些连结，就是比如说上次讲到什么声音，如果我想起来有什么影片，我会顺便把影片就是付给你们，你们也可以去用影片去看。所以就是请你们知道要有两种东西，一个是每天发给你们的一个简单的整理，一个是一周后才会拿到的详细笔记。对，就解释到这里，下课了，拜拜。我们再来听党歌吧。好，党歌来了。朋友。